强化自己跟精进自己，才能实质的帮助到球队。那么我也期许今年能够比我们更加茁壮。谢谢。谢谢，那金玉文一直都是我们非常放心的终结人。好，那接下来又下一位是我们的刘轩达。为了争取跟健康，那希望借由大家的力量一起争取总冠军。那健康，希望能够身体健康，稳定出赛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轩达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都没有关，你可以直接说哈。下一位是我们江晨峰。大家好。好。我今年还没有准备好，谢谢。没有关系，我们永远都会等你，会陪伴你的。谢谢您。好，来，接下来。是我们的林奇伟。大家好，我所说的是身体健康，保持稳定。然后重要就是要有我的身体才有办法稳定的出赛，然后替球队有贡献这样。谢谢。谢谢，真的健康很重要，相信经历了去年，大家都是这么觉得。好，那接下来是我们邱浩君。大家好，我写的是通通飞。因为去年有伤在身嘛，那就是自己说一点的状况都不是很好。那希望今年的新的球季可以健健康康的为球队贡献，那一起夺下总冠军。谢谢。是，也希望我们的后圈真的都可以碰碰杯哦，继续的来在场上努力的拼战。来，下一位，那请到是国牌。大家好，我写的是健康跟稳定，因为去年也是身体有点状况，所以我是希望有这个健康的身体跟稳定的表现来帮助球队。谢谢。谢谢。好，那我们下一位，因为可能手人真的很多，我们就一位接一位，然后接下来。大家好，是我的目标是出赛可以破双位数，也可以为球队表现好的成绩。谢谢，谢谢我们林航。来，下一位是我们紫薇。大家好，那我写的是信心，然后希望各位队友给自己信心，然后球迷也对我们要有信心，然后自己的目标是可以希望可以拿下八胜。谢谢。然后换我们的嘟嘟。各位球迷大家好，还是希望有一个健康的球技，那我们手会亮，那就是有漂亮的意思，那有要身体是，那希望自己的成绩能够有所成长，那也希望球队成绩能够有所成长，更上一层楼，那希望一要成功，要上总冠军。耶，一要成功，要上总冠军，也希望能够继续来创下纪录。好，那我们下个问题。每次目标都是保持健康。我们要骑到两只一三，所以前期在下比较久，然后就是今年就希望自己很完成整季，都保持健康。谢谢，谢谢我们的俊彦。好，那第二排的王杰，好，接下来是我们的洪欣琪。大家好，我写的是 Team Lion Victory， 然后希望今年球团胜利也是球迷胜利。谢谢，谢谢我们。一定会胜利的。好，那呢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下一位啦。大家好，我写的是健康完美的球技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健德，健康完美的球技。OK， 来，下一位是我们的新朋友玉清。各位球迷大家好，我是今年新来的投手林玉清。我写的是突破，我是希望突破前几年的低潮，然后今年有好的表现来帮助球队拿下胜利。谢谢。谢谢，也希望玉清的加入可以为我们的投手群有更多的影响。我今天讲的是决心，对于把事情做好的决心，还有渴望胜利的决心。谢谢大家。谢谢，谢谢玉清。大家好，我写的是让大家重新认识新球技，我会用更好的表现让大家记住我的名字。谢谢。谢谢，谢谢我们的鼓励热烈。来，下一位是我们的陈燕。大家好，我写的是今年希望自己有能力可以先发二十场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陈燕。好，下一位是我们的王敬明。大家好，我写的目标是完整，因为去年提早脱离战线，然后所以希望今年跟着球队能有完整的一季。谢谢，谢谢，完整的球技，也希望敬明可以很健康。来，接下来是我们的狮子谦。大家好，我今年其实是在其他地方下冠军，因为我觉得要赢每一场胜利都要点好的运气，希望球迷相信教练，相信球员，然后相信我们完成最后一路。谢谢。Yeah， 没错。好，来，下一位是我们的位置。大家好，
我写的是身体健康，然后也希望今年能有很好的表现，挑战自我，突破极限。谢谢大家。谢谢。好啦，那我们继续邀请到下一位会员。大家好，我想的是扮演好自己的角色，做好自己该做的事，谢谢。是扮演好自己的角色，也希望持续为我们球队贡献。来，下一位是郑君仁。大家好，我的目标是突破自己，然后突破自己的心理还有努力的表现，谢谢。谢谢，要突破自己，君仁干大事，加油啊！来，接下来下一位是我们郭恒翘。大家好。好。今年的目标就是勇猛果敢。希望做每件事弄得果断一点，然后我们一个球队都有勇敢的执行。是没错，谢谢，感谢很小。来，最后一位是王玉福。大家好，我是徐伟，我希望今天可以稳定的出赛，为球队贡献更多的心力，谢谢。谢谢，好的。